高雄玉山路上出现了两部车抢车格，灰车跟白车都在马路边僵持，前方的白车疑似准备倒车要停车，却出现灰车从后面要抢停，这下好了，你不让我也不走。两辆车谁也不让谁，看看灰车右车轮压线，明摆要抢；白车右后轮倒切姿态，我就是不让。两辆车车体突出马路，居然车头顶车尾，这样僵持了30分钟，成了底不动，我也不动。我就是后车要让，因为他先到的嘛。只能停一个位置，你不可能两台车挤进去啊。两车僵持，最后还是路过民众看不下去，报警处理。远警到场调解，灰车先放弃，主动离开。啊、他跟我对峙20分钟，我不让他。20分钟，在二三十分钟。如果他没有让你的话，我们两个都会开我。对，我说我没有下车，因为我不想跟你起争执。哎，对，不要下车。那我要倒车入库的时候，你从那边。那个没有对错，这一带本来就不好停车。这是事实，你要那个机缘啊。你既然有那么半小时，你再去绕找车位就好，旁边有停车场啊。只是停车本来就有先来后到，网友一面倒分析画面，说通常是倒车进格，白车先到的，明明就是前面的先啊，标准的不讲武德。要是碰上类似情况，还是先报警，以免马路上上演全武行。记者黄富仁、林智慧高雄报道。